这位歌手呢，他去年一年为三部大热电影献唱了主题曲，其中就包括刚才获得年度导演的陈耳导演的作品《罗曼蒂克消亡史》。所以我相信由他在这个时候，在陈耳导演获奖的当下来唱这首歌，应该有特别的感受。我们一起欢迎尚雯婕带来《时间的力量》。告诉你，给你痛苦的归爱里，痛是最大天敌，也是最好的知己。把黑夜尽头留给光明，把失去的留给风景，你告别那个你，收获了完整的自己。悲伤若不惊醒，怎修炼温柔爱情，伤害你的从来不曾打败你，深渊都是倒影，你看看它就是你，往前走吧，时间给你唯一的真理。谢谢尚雯婕带来的精彩表演和你美妙的声音，谢谢。